好，来，我们一点。哇，现在朋友你真的赚到了。今天的我们台友真的很开，很好玩。多哥说大声一点。好，这不是那个吗？行，我写的卡拉 OK 今天都很现场，有没有？觉得很亲切，对不对？黄小姐姐，你都会唱她的歌吗？你一定的点头。好，来手举高，跟着我们一起唱这首好听的歌歌。对着这个照片，对不同的语言，把它的回忆了解。我很想念时间，那一刻游乐园，快乐都被纪念。记得光之间，还有像翅膀的弧线，我的心里发现。我忘了没有你对了，你是我心里的小甜甜。我们也可以用这个唱的大声，来大声点。你的微笑就像昨天一样，看你感动有没有回味？你的小甜甜，有个你善良的笑脸。